大家真的别笑，今年夏天最大的全球笑话，绝对是曾经吹上天的欧洲宜居天堂。以前网上多少公知大 V 疯狂洗脑我们，欧洲四季恒温，冬暖夏凉，根本不用装空调，住老屋就是顶级享受。结果2026年这波超级热浪，直接把欧洲百年滤镜干碎，真相赤裸裸暴露在全世界面前。大家好，欢迎来到星球热点。国家大事从不缺席，舆论场中抽丝剥茧，聚焦独家中国资讯。点赞、订阅、加小铃铛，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小编先问大家一句，你敢信巴黎夏天能飙到45摄氏度吗？没错，6月25日下午4点，法国巴黎直接炸出45度极端高温，创下法国有气象记录以来的百年最高温。第二天更离谱，比利时格尔贝亨同样45摄氏度炙烤，英国南部冲到38.8摄氏度，硬生生打破英国6月气温纪录。整个西欧彻底变成巨型桑拿房，以前的凉爽宜居彻底成了天大的谎言。这场热浪有多恐怖？毫不夸张说，直接把欧洲干到全面瘫痪。西班牙4天时间高温超额死亡人数暴增300人，酷暑直接夺走上百条生命。德国同样遭殃，极端高温烤坏莱比锡电车轨道密封结构，全程有轨电车直接停运，公共交通彻底瘫痪。就连常年凉快以低温著称的瑞典都扛不住了，高温硬生生把露天铁轨烤得扭曲变形，一列正在运行的货运列车直接脱轨翻车，万幸没有人员伤亡，但光是这画面就足以证明这波热浪有多凶残。更离谱的操作还在法国，巴黎热到全城崩溃，市民根本扛不住，无数人扎堆跳河避暑，拦都拦不住。官方实在没辙，只能被迫解禁圣马丁运河，允许所有人下河泡水降温。听着是不是挺人性化？但代价真的太惨痛了。短短几天，法国因为高温溺水死亡的人数直接飙升到55人。一边是45摄氏度高温热到中暑休克，一边是下河避暑溺水丧命。欧洲人今年夏天真的是进退两难，左右都是死。除此之外，法国大城市的公立医院重症监护室居然全线没有空调，南郊一家医院的 ICU 空调早就坏了，高温来袭才想起抢修，结果预约排队要等4到8周。病房里闷热窒息，高温爆表，病人家属根本待不住。无奈之下，大家只能偷偷溜进全院唯一凉快的太平间避暑。看到这一幕，小编真的哭笑不得。谁能想到21世纪的欧洲医院，病人想吹点凉风，居然要躲去停尸房。也难怪法国网友彻底心态爆炸，全网破防。TikTok 上一个法国妹子刷到中国农村养猪场的视频，直接崩溃破防，当场自嘲。在中国，连猪圈都恒温空调全覆盖，小猪天天吹着凉风享福。反观我们法国人，医院病人熬酷暑，普通人硬扛高温，我们活得真不如中国一头猪。这条视频短短几天就有100万播放，直接引爆全网讨论，狠狠打了无数公知的脸。还记得之前国内专家马光远的神论吗？他公然鼓吹夏天用空调是科技耻辱，欧洲百年老屋恒温恒湿，环保高级，根本不需要空调。真相真的是这样吗？巴黎和我国吉林是同一纬度，往年夏天也就30摄氏度左右，加上北大西洋暖流，老建筑后墙储热，确实勉强能熬。但现在全球变暖，热岛效应爆发，夜间温度都降不下来，所谓的恒温神屋早就变成闷热蒸笼。欧洲人被这套伪环保话术 PUA 了整整10几年，各路政客、媒体轮番洗脑，装空调不环保，破坏气候是低级享乐，耐热才是文明高素质。法国政客更是奇葩发言，一旦人类习惯空调，就丧失了吃苦的能力，感受不到自然的苦难。结果真到生死关头，所有高大上的理念全作废。中美网友直接组团嘲讽，美国网友晒出自家狗狗吹空调的视频，调侃美国空调普及率超90%，人畜都能避暑。中国网友晒出农村猪圈、普通家庭、乡镇医院的空调画面，对比欧洲的窘迫，反差直接拉满。就这样，被戳穿谎言的欧洲人终于彻底觉醒了。之前的反空调宣传全面破产，全欧洲开启疯抢中国空调模式。法国100公里内商超现货直接清零，家乐福单日狂卖3万台空调风扇，美的海尔的便携空调直接卖断货，二手市场溢价2到3倍，一台原价几千的空调硬生生炒到4万人民币。法国官方被逼无奈，紧急下单3万台中国空调救急。
根据世卫组织的最新数据，本轮欧洲高温超额死亡人数突破1300例，欧洲升温速度是全球均值的2倍，1.5亿欧洲人深陷极端高温困境。最讽刺的是什么？欧洲空调普及率仅仅20%，冷气是富人、政客、高官的专属特权，普通老百姓只能硬扛酷暑，付出生命代价。而气象专家也发出了预警，未来10年，这种极端热浪会越来越频繁，越来越凶残。当欧洲彻底告别凉爽夏天，高温灾难成为常态时，吹了几十年的文明、环保、宜居神话，在高温面前终将破碎得彻彻底底。如果说欧洲百姓高温受难已经够惨了，那欧盟总部的操作简直是把双标、虚伪、特权4个字焊死在了脸上，看完真的让人三观炸裂。大家记住一个核心真相，欧洲喊了10几年的低碳环保、气候正义，从来不是约束精英的准则，只是用来 PUA 普通老百姓的枷锁。6月27日，比利时布鲁塞尔欧盟总部贝联盟大楼上演了一出全网爆笑的魔幻名场面。这栋13层的大楼是欧盟最高权力中心，冯德莱恩和一众欧盟高官3000多名员工在此办公。布鲁塞尔气温飙升逼近40摄氏度，城市电网扛不住高温，供电压力直接拉满。正常逻辑，资源紧张就该一视同仁，大家一起省电，一起耐热，共度难关，对不对？结果欧盟的操作颠覆所有人认知，官方紧急群发通知，强制关闭1至7层所有普通员工的空调，让基层打工人在近40摄氏度的蒸笼办公室里硬熬。但是8层以上高官办公室空调正常全开，尤其是冯德莱恩所在的13层顶层办公室，冷气全天拉满，凉爽舒适，丝毫不受影响。简单一句话总结：底层员工流汗打工，顶层高官避暑享福。消息一出，大楼基层员工彻底怒炸，集体吐槽，这根本不是节能降耗，是赤裸裸的封建等级制度，现代种姓歧视，虚伪到极致。看到这里是不是特别讽刺？这么多年，欧盟天天站在全球道德高地指点江山，拿着碳中和、绿色环保、气候正义到处说教。发展中国家搞发展，他们指责碳排放超标；老百姓夏天想开空调，他们洗脑说是不环保、不文明、不负责任。欧洲媒体左翼政客常年洗脑民众，耐热是素养，吹空调是原罪，舒适生活会让人丧失敬畏自然的本心。无数欧洲普通人被 PUA， 大热天不敢装空调，不敢开空调，默默忍受酷暑，硬生生把吃苦受难当成了高尚文明。可真到了生死考验的时候，所有口号全部作废。精英阶层永远特例豁免，吹着低温空调优雅办公，普通民众却要在高温里煎熬，下河溺水，甚至付出生命代价。嘴上喊着全球碳中和、气候公平，私下G7峰会私人飞机满天飞。达沃斯精英会场冷气常开，对外要求各国节能减排，对内划分等级区别对待，让底层民众承担所有代价。这一刻，大家终于看清，环保是老百姓的义务，凉爽是权贵的专属特权。更打脸的是，欧盟一边忽悠民众抵制空调、硬扛酷暑，一边动用各种贸易壁垒打压中国空调。早前拿环保制冷剂找茬，我们技术迭代达标后，他们又以老城建筑不能打孔、破坏风貌为借口，封锁中国空调进入欧洲市场。说白了就是怕了，怕物美价廉，适配性拉满的中国空调直接干垮欧洲本土垃圾产业。但他们万万没想到，中国品牌直接精准拿捏欧洲所有痛点，免打孔、免审批、免专业安装的便携分体空调，10几分钟自己就能装好，不破坏老建筑，不影响市容，合规合法，完美避开欧洲所有奇葩规定。这下彻底引爆欧洲市场，国产空调直接成硬通货，救命神器。德国程序员专门建站监控补货，氪金插队抢货，欧洲普通人纷纷转行做中国空调分销商，堪称当下最稳的风口生意。数据不会骗人，今年上半年中国对欧盟空调出口暴涨43%，市场占比高达41%，妥妥的降维打击，垄断式碾压。一台小小的中国空调彻底撕碎了欧洲几十年的精致滤镜，所谓的高端文明、先进理念、气候正义，全是包装特权的遮羞布。真正的环保从来不是让普通人在40度高温里硬扛苦难，成全精英的道德优越感。
最后，小编说句大实话，夏天吹空调从来不是耻辱，让老百姓安稳避暑、安居乐业才是最朴素的民生。把普通人的无奈、苦难包装成高尚文明，这种脱离现实的虚假叙事，终究会被现实狠狠碾碎。好了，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关注我的频道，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